Hello， 大家好，我是上下连。今天为各位观众带来五个实用的涂装制作技巧，保证你看完之后涂装制作品质直直上升啊！好，那在影片开始之前，希望还没订阅的观众朋友们帮我按个订阅，打开小铃铛，才不会错过有趣的新影片。那我们马上开始今天的内容 ，Let's go！第一个要带来的技巧呢是对称线齁。对称线的部分我们可以用前面这个最便宜的方块，然后弄成红色的，因为红色比较明显啊。当然说如果你的车身底色是其他颜色，例如是红色之类的比较相近的颜色，你可以自己再把这个辅助线调整成不同的颜色。然后等我们把它拉出来之后，记得哦，这个地方很重要，你要让它保持是完全直的状态，所以就不能看到有这个锯齿状。那这个部分呢就是需要你慢慢的调整。那调整完之后呢，我们就可以按打勾，这样第一条辅助线就出来了。假如说我们今天做的是一个不规则的形状啊，我先随便挑一个好了。好，我们用这个。那我把它弄成黄色的，我们调整一下它的大小跟位置齁。好，再给它一个角度。那如果我们想要让另一边有这个图形的话呢，我们通常是直接复制然后拉过来，对不对？可是这样子我们就没办法确定说左右是对称的，会有一些误差。这边我要先提醒一下各位，拉过来之后最好是再按一次这个，因为它这样子才能变成说左右是完全对称，因为你把它拉过来之后，图形还要再翻转一次才会变成一样的形状。好，我们先给它打勾，这时候就由我们的红线来发挥它的功用了。我们就找几个比较重点的位置来摆布这个红线，例如说一些尖端的部分，上下左右最远的四个角，差不多就是这个样子。那其实也不只可以从车顶延伸过去，你甚至也可以从车侧，但是有些车子的话可能就没办法。一样呢，我们把它弄成平行的之后，也要调整一下，让它不要出现锯齿状。如果你觉得长度不够长的话，可以慢慢再把它拉长，这样子它才能完整的延伸到另一面哦。不过像这台 C63 好像就不支援了，所以这边夏天就没办法示范给各位看。但是没关系，有这四条辅助线其实功用就已经蛮大的。来到另一边之后呢，我们一样让这几个角对在这个辅助线上面，来头是对在这里，尾巴的话我们可能角度还需要大一点，它才能让这个距离是完全准确的。好，再过去看一下我们的上面的这个尖端跟底下的尖端也差不多要对到了，那大概就是这个位置。高度的部分呢，你可以像我刚刚说的，就是用这种水平线，可是这还没办法用，所以我们就需要用一些特征去看。例如这边的尖端呢是在门把的下方，那我们这里就一样对在这个门把下方，这样子两边就是完全对称的图形了。再来要教各位第二个实用的涂装技巧，就是我们的叠涂效果。这个在文字上面的表现会非常的棒，只不过它有个缺点，就是很耗涂层。我先来示范一段英文字好了。那叠涂技巧的话呢，有分几种等级，一种就是普通的增厚叠涂，另一种是给它做出一种外框的感觉，两者所需要用到的涂层数也天差地远。好，我们现在弄出一串英文字了。比较基础的叠涂技巧呢，就是我们复制一个，然后往旁边拉，这样子它就能增厚成原本的两倍大了。我来比较一下齁，底下这个是一般的粗细，那上面呢是叠了两层之后的粗细，当然你还可以再叠第三次，可是效果就不会那么好看了，所以一般来说建议叠两次就好了。那再来另一个叫做描边的技巧呢，一样齁，我们拿这个来示范，你再复制一个出来，然后弄成你想要的其他颜色，这个也就是外框的颜色，再来我们把它移到图层的最下方，然后分别在六个角落都复制一次，那这边我就快转给各位看咯。好，这样子我们的描边就已经完成了。虽然说它真的很耗涂层，但是做出来的效果其实是非常好看的。如果你想再做更进一步的装饰，你甚至可以叠到三层、四层、五层，但一样啦，叠太多就不好看了。接下来第三个技巧呢是善用阴影，这个比较常用在车标或者是一些赞助商贴纸上面。那它的原理其实很简单，不过一般来说还是比较建议把它做在底色是黑色的地方，所以我们就先做出一块底色是黑色的方块，好，差不多是这个样子的大小。接下来我们可以在里面填一些文字，那你这个文字就给它弄成白色的。然后这里呢，你也可以顺便用一下刚刚前面教到的叠涂技巧让它增厚。再来就是出动我们阴影的时刻了，
找到这个1900块的阴影，然后把它放上去。一开始会是白色，那我们把它调成黑色，再来就是把它弄到最细，接下来把整个阴影转过来放到图片的正中央，再调整一下它的长度。那直接看上去的话会觉得很奇怪，字好像被切掉一样，但是我们把这边的透明度降低之后，效果似乎就变得好一点了，要有那种反光的感觉。这个就是阴影的用处，像我们这边的 Z Power Turn 就是用这个效果去呈现出来的。再来第四个技巧是比例网格。这个比例网格呢，通常是用在坐痛车的人物上面，但是你一样呢可以拿来做其他的涂装。首先我们一样是用文字的这个东西，然后这边你可以输入非常多条直线，记得不要开这个 bloat。 接下来我们把它拉长然后变细，它的粗细程度取决于你打多少条线，你可以打很多条线然后把它拉细一点，这样子也是不错的。然后你可以把它弄成红色，再来呢我们需要再弄一条平行的跟它去做相交，这样子我们的比例网格就做出来了。那这个比例网格有什么用呢？我放一张图给各位看。假如我们今天要把这张图片做在这个车子上面的话，我们一样呢可以把这个比例网格套用到它的上面，然后我们把透明度降低之后，就可以看到每个轮廓在比例网格上面的位置。这样子当我们今天要把一个图形做上去的时候，就可以用这种方式去让它在比例网格中的某一个位置，然后慢慢的去调整，这样子就可以尽量还原原本的图片，是一个算是蛮高阶又实用的技巧，甚至你可以搭配我们前面提到的对称线去做这个涂装。最后一个技巧呢，就是赞助商的点缀。是不是有些观众朋友会觉得自己的涂装做出来之后，车子似乎有一点空，不知道要加什么？那这时候我们就可以去一些网站找这些赞助商的贴纸，就可以把这些图案呢做在车子空白的地方，去点缀整辆车子的每一个角落。那赞助商的部分你也可以去做一些变化，不一定要照着它的做，因为有时候涂层数会不足，所以可能会做出一些简化。这边就让各位参考一下。好啦，那今天的教学就先到这边结束啦。如果你觉得这部影片对你有帮助，也记得帮这部影片按个赞吧。感谢各位的收看，我们下次再见，拜拜。